講到這嬰仔的安全，其實愛注意的代誌有影是真濟。親像這眠床呢是袂使傷軟，也閣袂使佇頂頭放物件等等。就連這爸母呢，甲嬰仔困共眠床，嘛有可能會去甲逮着。不過，即馬有民間團體是做一份調查，結果發現講有超過90%的家長呢，其實攏知影這嬰仔困眠的這個觀念，也毋過煞有超過30%是做袂到。這爸母照顧的壓力有影是真大。醫生現場示範嬰仔安怎困才是上安全的。根據衛福部2022年到2023年針對6歲以下兒童死因調查，其中有84件甲困眠有關的死亡個案，有43件是會當預防的，顯示台灣對嬰仔安全教育甲家庭支持的欠缺。拜時情關基金會公布嬰仔困眠環境安全調查，發現超過90%家長雖然攏知影嬰仔困眠安全的觀念，不過所有超過30%爸母實際上做袂到。他翻過去的時候會那個趴睡很怕，他如果不注意就是面向朝，然後就開始就怕窒息的動作，所以動不動就要去看一下。我們就是看到側睡，然後睡一睡，寶寶就變成趴睡了，那一樣有問題。好，那所以還有枕頭啊，枕頭說中間有個凹洞啊，很安全啊，錯，但中間有個凹洞，趴過來的時候更翻不回來。為着嬰仔的困眠安全，眠床袂當傷軟，嘛袂使放物件。爸母甲嬰仔困共眠床，嘛有可能去甲逮着。不過調查嘛發現，像講袂當甲嬰仔困共眠床，有84%的家長講時間起來較學，因為有當時愛飼奶，快隨時起來注意嬰仔的狀況。基金會呼籲政府就要提供制度的支持，透過臨時托育，也是設育假課程來減輕爸母的壓力。政府機關應該要來多想一些策略跟方法哦，怎麼樣有一些像是臨托的一個服務啊，或者是說讓這個育兒指導的一個工作入到家庭裡。醫生提醒講，嬰仔找公司定定甲困眠環境有關係，提醒1歲以下嬰仔困的時就要保持困坦笑，嘛要避免甲爸母困共眠床。眠床表面嘛要較硬較平，環境溫度嘛袂當傷熱。上重要的是，莫用枕頭，才會當減輕風險，互嬰仔平安大漢。記者吳正陽、王志剛台北報道。